哦，好大声！3、2、1，jump！咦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悠悠。那今天继续我来玩我们的动力机械生存。那刚刚可以看到，我们已经把终结龙打死，因为有人想要撬刺啊。那我们4个人打终结龙真的是打个寂寞啊，一下就把龙打死了。不过没关系，打怪在我们这个生存面不是一个重点，我们重点是盖一些建筑啊，盖一些奇怪的机械。那今天可以看到我这个这身装扮，我帮自己画了一个我觉得比较符合这边风格的 skin 吗？我也不知道。上次我们把这个汉堡店盖完了，然后我不是说这边旁边可以做一个砖头店吗？给大家看一下，我已经有这么多的砖头了。然后为什么可以有这么多砖头呢？就是因为我盖了一个这个生产机，等一下再带大家看。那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砖头店。这个砖头店就是我之后应该会稍微再整理一下内装。那这边就会卖砖头嘛。然后底下这边呢，我很贴心哦，我放了这个合成蓝图。那大家只要拿着对应的这个，比如说这个浩蓝石，然后再对应的这个砖头，然后你对着这个蓝图直接点它，就可以帮你合成这个蓝色石砖。那所有的砖头都一样，只要拿着对应的材料，对它点右键，它就会自动帮你合成。大量合成的话是非常方便的。那我就把砖头放在这边，然后蓝图放在这边，要什么砖头大家自己去合成。OK， 大家看一下这个我的粘土生产机。那我现在是停机的状态，因为东西都已经很多了。那平常开着的话会有点延迟，就是会降低我的 FPS， 所以我现在是把它关机的状态，需要的时候才要把它打开。那我就打开来给大家看一下。那这边呢，我是用到了 Create Garnish 它的一些机制，里面呢我放的是 Create Garnish 的一个花生油。那花生油碰到岩浆之后就会变成钟乳石，那钟乳石拿去粉碎就会跑出这个粘土，所以这其实非常简单暴力的一个产生粘土的方式。那原本的 Create 的话也是可以产生粘土，但是就必须要用沙子，然后再用水去把它洗成粘土。那这个的话，空间缩小很多，然后效率也高很多，算是我觉得算是蛮 OP 的吧。但是我觉得也还好，因为 Create Garnish 它那个花生油，它制作的步骤很多啊，很繁琐。但是我觉得算是一个平衡吧，就制作很繁琐，但是做出来之后就一劳永逸了，就可以疯狂的产生钟乳石跟粘土。然后对面这边我顺便做了一个产方解石的机器。那它一样是用 Create Garnish 的液体，它这边有一个 Liquid Garnish。Liquid Garnish 这个液体，它碰到岩浆之后就会变成方解石，然后呢，方解石粉碎之后呢，就会跑出骨粉。因为骨粉很难堆叠，所以我这边再做了一个断压机，把它压成骨块。其实也就你看，这是效率真的非常好，它产量已经这么多了。然后这骨块之后也可以拿去盖建筑，所以觉得还不错。因为这个东西实在太方便了，所以呢，我就稍微研究了一下。我先把它暂停。我稍微的研究一下，把 Garnish 大部分的液体跟 Create 原生的一些液体都做出来，然后呢，就做了一个彩虹生产机，彩虹石头生产机啊，就是把大部分的这些液体都做出来了。那这些液体其实做的过程很繁琐，但也不说很难做，就是要用一堆史莱姆球跟一些染料去做。主要是很繁琐，但是做出来之后呢，我就可以生产一大堆这种5颜6色的石头，非常开心。那这边的石头真的是多到爆炸，这个产量超级高的。大家以后伺服器上的其他人如果有想要用什么特别的建材的话，这边都可以用了。然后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非常酷的这个，就是 Create Garnish 它新增的一个方块，用它的这个紫色的这个树脂的液体跟岩浆碰在一起之后，就会产生这个。它的硬度好像是跟黑曜石一样的。那它的特别的地方是在于，站上去之后，你就会获得失明效果。然后它还有一个很酷的点，我示范给大家看。把这个石头啊拿去粉碎轮粉碎之后呢，它会跑出这个 volatile dust。然后呢，你只要拿这个 dust 去对这个也是 create 它新增的一个方块。就对它点一下右键，那就变成另外一个 unstable stone，
那这个东西 Unstable Zone 很酷哦，你站上去之后，你就可以获得加速25秒。虽然说，就也不是说很有用，但是我觉得就蛮有趣的，而且它的纹理、它的材质很像什么细胞壁的那个显微镜细胞壁之类的。好，这就是我这台机器啊。这个之后我一样会把它弄一个工厂外观给它盖起来，那就会供给这个世界上大家的建材。我这边已经变成一个原物料生产地了，里面有金属农场，这边有一些方块材质农场。然后这个农场我稍微改了一下，上面这个液体我把它换成绿色的那个树脂，因为它可以产大量的铜。因为我觉得氧化铜是一个蛮好的装饰方块，所以我先把它换成这个专门产铜的液体，就是它这个液体碰到了岩浆之后会产生这个灰绿岩，那灰绿岩拿去磨可以产80%可以产这个铜原矿，80%产铜粒哦，所以它的几率是非常高的。所以我们这边我就暂时先把它换成这个，然后呢产大量的铜，然后拿来做成铜方块之后，让伺服器的其他人如果想要用铜的话，就可以拿铜来盖建筑。那这个铜原矿是需要烧的，所以我们把它拿去烧一下啊。我家现在还没有做那种烧东西的机器。我们的一个伺服器上另外一个小伙伴血滴，他有做了一个高速熔炉，所以我们把这些要烧的东西拿去他家烧一烧吧。然后大家可以看到，我家的阿贝又越来越多了，很夸张。这个阿贝病毒已经蔓延到外面了，原本只有在我的那栋原本的家里面，现在连外面都跑来了，而且是一堆啊。这个阿贝病毒很可怕，到处都是阿贝啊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，这个不知道是什么，以备好运阿贝造访，这个完全看不出是阿贝，看起来像是什么水母还是什么的章鱼之类的。然后因为我们打完中介龙了嘛，然后文文他好像跑了一堆中介都市，他带了一盒礼物给我，来看一下，无厘叼来的大礼物 ，OK。然后他地板给我铺这个，哎，哦，这个很好挖哎，我以为这个要挖很久，哦，这个要挖很久，哦 ，Oh my god， 这个给我铺整个的这个到底是怎样？哦，我们把刚刚那些方块全部清掉了，然后可以他送我龙首鞘翅跟一个烟火。哦，我现在还没有办法产烟火，没关系，我们之后看看谁家，好像远远他要盖烟火农场，所以之后再去他家拿好了。那我们就先到血滴家去把那些东西烧一烧吧。好，我们到血滴家了，然后这是他新盖的这个高速熔炉，然后我们把马儿带进去，不然马到时候又乱跑。OK， 然后接下来我应该只要把我的东西，只要把我的粘土球放到这里，然后它就会吸下去，然后它就会开始烧。那这个烧制的效率超级高的，那一大箱应该哦，开始了，已经哦，你看已经烧完2000多了，超级快。好，我们就把它烧一烧。好，我们大概只花了几分钟哦，就把5个大抽屉的粘土跟3个大抽屉的红原矿都烧好了，效率真的是非常高。那我们就回家吧。哦，看一下这个是阿伯，我请艺术家来画画。这个是有一天我们跑来血滴他家，帮他家做写生哦。我刚想了一下，我们既然都有鞘翅了，那我们干脆来做这个，我们有装这个 Create Jetpack 喷气背包的附加模组。那其实也不会很难做，我们只需要2个精密构件，加上这个铜制杯冠。哦，有了，哦，有了。然后这个应该没有动力，所以我们好像是要给它打气的样子。好，我现在知道要怎么帮它充气了，只要在上面给它旋转就好了。哦，这个啊，那这个是满哦，满了是不是？哦，满了。哦，有了，有了。哦，
好赞啊！哦，我们就可以哦，超赞的！只要按 H， 我就可以漂浮在空中，我就不需要一直按空白键往上，然后我就可以哇，这样盖建筑超级方便的。我就可以这样漂浮在空中，然后怎样放方块啊，什么都可以。这个模式下的话，也不会有掉落伤害。不过它这个喷气的这个气的消耗蛮快的，我们应该得给它附个膜，好像有一个容量的附膜，可以让它增加它的气量。我们就到地狱去吧。哦，我们刷了好多，终于有容量3了。这样子哦，我们再去把它充满，看到底可以飘多久。哇，它这个容量3之后，它要充饱就要更久了。有它这个容量3真的是容量多很多，我现在飞这么久好像都没什么消耗。这个之后盖建筑真的很方便的，超棒的。然后上次说到这个汉堡店，那个机关都还没做，然后文文他现在要来帮我设计，他应该说他已经设计好了，他要来帮我把它安装到这个汉堡店里面。那现在好多这个阿伯，我们就先把他们都请出去吧。等一下再让他们回来哦，我们不会伤害阿北，我们会保证它的完整性。那我先把这个阿北先搬出来，搬到外面。对对对，我们还是不要伤害他。虽然有点挡路。对对对，但是我们保护阿北的人身安全。OK， 但是2个人会共用同一个帽子边缘。不是有一个原本是贴墙的，所以他少一个帽子边缘。他好可怜啊，这边不见了。是不是？要先挖底下吗？你这是什么马车吗？还是什么拖车？对啊，马车。哦，这是那个 Loris 他盖的那种。哪一种啊？就 Loris 他不是有玩 Create？ 我其实没有看欸。好吧。好吧。OK， 很无奈，好吧。我其实没有看。好吧。有阳台，好赞哦！你的烟囱好像马桶塞哦。靠背哦。OK。对啊，就是啊。真的很像你这什么烟？那是可爱小烟囱啊。这什么烟囱啦？这是马桶塞。倒过来的马桶塞。OK， 那就马桶塞咯。刚去看了婉婉的移动式工作站，真的很酷，觉得我们之后也可以来搞一个。然后这个汉堡店在文文的努力下已经完成了。然后呢，我雇了一个店员，友善店员。那个汉堡的交易现在还没有设置好，因为我们之后血滴他会开一家银行，然后会发行货币，然后之后大家应该会用那个货币来进行交易。那现在的话，现在只能用这个，我现在是用胡萝卜代替，4个胡萝卜可以换到1个铜锭，然后这个都可以再设置的，那个用什么换什么都可以设置。我只要把你的钱放在这个桌上，他就会给我2个铜锭。然后呢，刚刚是给10个胡萝卜嘛，所以有多的2个胡萝卜，他会找钱找给我，超赞的，感谢文文。然后这个机器的运作的详细介绍，可以去文文的频道看，他应该会做一个比较详细的解释。那我这边就不做解释了，因为有点复杂。现在这个汉堡店只能卖铜锭嘛，因为我们汉堡货还没准备好。那我现在就要把汉堡的货给补上去。其实我已经有养了一些牛了，但是现在还缺一点，我们再来把剩下的汉堡肉给补上去。只要用这个菜刀，就是 Farmer's Delight 的这个菜刀去杀牛的话，可以拿到更多的牛肉，所以我们就用这个来杀牛。然后我还去给它付了掠夺，我不知道有没有效，但是感觉有比较多的肉。然后呢，我现在把这个牛给切成肉排，汉堡肉要用这个牛肉馅才能做。我们肉排都做好了，然后这边有我预先磨好的面粉，我们就把这个面粉跟肉排带到血滴架，我们把它给做成面包跟煮好的牛肉馅。牛肉馅只要拿火烤就可以，这边煮好了。然后面粉的话，小麦粉的话用水洗会变面团，然后等一下把面团再拿去火烤。哦，全部都好了，真的非常快哦。然后我们伺服器又有一个新加入的伙伴祖父，然后他送我了一点东西，看一下。哦，香烤鲑鱼，然后还有这个
安山岩哦，这不错，安山岩之后全部把它拿来做成安山合金。好，我们现在牛肉馅跟面包都准备好了，我们就可以来做汉堡。然后我们这边我们来用这个合成蓝图，我们只要把东西给记录到蓝图上。我们只要拿着东西对着地上这个合成的这个图示，点右键它就自动帮我们合成。然后你 Shift 右键的话，它就一次合成一组，所以这个合成速度超快的。我们就把这些汉堡都把它合一合。我们汉堡我们合出1000个了，然后我们接下来把这个1000个汉堡都放到我们的汉堡店里面。我们汉堡店上面有一个暗门，这边就是给我们补充汉堡的地方。然后现在是放铜嘛，因为那之前是做测试用的。我们现在把它先拿出来，好，我们把汉堡都放进去 ，OK。然后现在的话，我们把货币放进去，那应该就会给我们汉堡。这样的话，应该是给我3个汉堡。OK， 那这个汉堡店这样就完成了。等了血滴的银行做好之后，我们把底下的胡萝卜换成货币，这个汉堡店就可以开幕了。我们现在把这个机器设定成，你给1个汉堡，它会给你1个汉堡。OK， 那之后我会把这个换成我们伺服器上的通用货币，这样大家就可以来这边买汉堡了。那既然我们这个彩色石头的生产机已经盖好了，我们之后的材料已经不缺了，所以接下来我应该会着手开始把这边的房屋都建设起来，因为我们就已经可以使用大量的砖头跟一些不一样的建材了。然后我们现在有这个喷气背包了嘛，那其实飞一飞气有时候还是会不够。那如果你飞到荒郊野外，你没有气的话，也是挺不方便的。所以我之后应该也会盖一个像玩玩那样的移动工作站，然后我会把充电的，就是充气的这个装置也盖上去，然后把一些常用的建材都给它放到我的工作站上，这样就可以到处移动，不需要一直来来回回的去拿材料。然后如果要到重生点盖东西的话，也会比较方便。那最后再带大家看一下这个超棒的这个彩色石头生产机，我觉得看这个上面这个彩色颜料超疗愈的，然后看下面这一整排的建材也是超级疗愈的。好，那么这一集就差不多到这边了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帮我点个喜欢跟订阅。那我们期待下一集的影片咯。那大家再见，拜拜。他跋山涉水，他离家出走，超远呢。他终于被抓回来了。各位找到苏珊啦！破案了欸，破案了欸，好扯真的是真心社哎！Oh my 真的是 my god！ god！要有感人重逢吗？没有，他们搞还是冷战，我已经把他带回家，也不一定是好事。强制带回家。我不管了，带他回家，带他回家。哦哦，几天了？你离家出走几天了，苏珊？当可以在等你啊！可是他头上的鸡不见了啊！哎摆脱控制。天哪好了好了哇塞苏珊，我继续，哇塞，好哎，他的故事超感人的，我的天哪！但是我又把鸡放上去了。哦 ，OK，哦，他要回去找 Donkey 了。他们和好了，他们和好了。可是没 Donkey 有，不理他呢那是因为你。把鸡，可是 Donkey 不理他哦欸。因为他没有 Donkey 爱的是那只鸡，不是苏珊，那鸡已苏珊经不同了，是看破了一不是？切。什么东西？对啊，苏珊 Donkey 不理苏珊之后，苏珊跑去面壁了。哎，你要不要排8点档？对，现在真的是，刚刚苏珊去找 Donkey， 然后 Donkey 直接掉头就走。哦，苏珊又回来找 Donkey 了。哎，不是，哎他出去散散心， ，OK，他走到那个马厩外面。哇，苏珊看起来好落寞哦。哦，你还是放他自由啦。